我的天哪，这说话酸不拉几，确定是肖老师吗？跟他安利过，而且我们剧中的那个化学老师也是骑摩托车的，然后就跟他有聊过。你也玩车？我在家里面，我骑台车，就在门口。一旦下赛道吗？下赛道。哇，真的？经常赛道，我们年都。哇！你们每年都比赛？我才开始玩，我从去年的6月份才开始骑。然后业余组拿了川南地区的奖。哇！然后现在。那时候我们上次一起去丽江骑哈雷去的，从北京出发，从北京骑哈雷到丽江啊，一下雨一直跑着走啊，都是我记住你啊，300摩托，现在压弯这些1.5斤没有没问题，我就可能上手快一点，但是不错。这是哪个赛道？鄂尔多斯。不是，我不做越野，我不做越野，我是做这个。之前我跑的其实挺厉害。大家都好厉害。说的就是你，你还在录。说你好厉害呢，老师。专业性。哇哦。Later。那先买车吧，你不用考驾照，在赛道上骑的话不用考驾照。来一天，上面赛道了，不用了。哦，好嘞。好，买个飞车。抖音。